各位朋友好，今天是星期四，6月7号。今天也是我确诊的第4天。星期一上班的时候，并没有什么症状。下班之前，我还快筛了一次，并没有出现阳性。但是下班后去看了医生，回到家整个晚上就开始发作了。第二天几乎是昏睡的状态，喉咙像刀割一样，真的是有如传说中的可怕。自己亲身体验了，才知道这真的是一个非常不舒服的经历。第3天早上，我有一点微烧，我再度去门诊，请医生帮我重新调药。那么，医生说，针对新冠确诊的药，他加强了一些止痛，所以我就换了不同的药了。今天早上凌晨3点多，我把自己咳到整个肺部都好痛，然后我醒过来，为了吃药，我赶快吃一点早餐，吃了半片面包，1杯牛奶，然后我赶快把药给吃下了。9点钟的时候，感觉自己有点发烧了，又把医生开的发烧的药给吞了，然后我一直冒冷汗，我睡着了，9点睡到11点，我自己也睡了冰枕，因为感觉身上都一直发烫着，所以今天早上11点以前，我也是在昏睡的状态。11点以后，我感觉身体有稍微舒服一点，那也退烧了，所以我起来简单做了午餐，然后赶快吃的饭，就是为了要吃止痛药。吃了药，我又昏昏欲睡了。真的，我想记录这个确诊以后来每一天的状况，就是想要跟朋友分享。虽然这已经是疫情的第4年了，但是这种确诊的痛苦真的是不可以小觑，不可以轻忽啊！各位朋友，还是要注意自己的防护措施。真的，确诊非常的不舒服。明天是第5天，再来周6、周日。我打算下个礼拜1再上班，希望我能够恢复正常的身体，去面对我的工作。好，跟朋友分享到这里，我的喉咙极度的不舒服了，谢谢各位。